我的助理呢，就跟我的家人一样，事实上就像是我的兄弟姐妹一样。请尊重，请尊重，请尊重。我们要理性讨论，不要。等一下会有你们说话的时间，我们大家轮流说哈。他们只是想闹场哦，不过我来讲好来。好，我们今天要讨论这个助理案，不是要让它变成政党斗争，好，我们不是要让它变成政党斗争，我们要利用这个契机，真正的改善助理的权益。比如说，我们不是要让它变成是一个政党斗争，比如说，因为我也不打算让它变成政党斗争。民进党在执政。立法院多数的这8年也完全没有去修任何助理的这个权益。那今天我在提案的过程中，我承认也许是不够周延哈。那我觉得这也不是政党之争，也许各个委员哈也没有仔细的这个询问助理的意见。但是呢，我们应该做的事情就是说，今天立法院的这个立法过程中，一个委员的提案只是一个提案草案，那各个委员也都是各个办公室的委员，你们也可以第一个方法回去办公室提出你们的法案，第二个方法在各讨论的过程中，请你们的委员提出修正动议。那在现在对话的这个过程中呢，在这个对话的过程中，我是很 open 的，愿意开大门走大路。我们待会就到那个红楼哈201哈，我们会去公开讨论。对于这个助理的建议哈，有什么有关他们权益的部分，我们都会公开讨论。那如果大家对于有关立委自肥的这个部分的那个内容，我们可以修改哈，这个没有问题哈。这是我当院长以来第一次助理工会正式请愿，所以我一定要来跟大家打一个招呼，致意一下。今天提案委员也在，那助理工会也在，大家可以多沟通。我想这是一个我要表达的。第二个就是也很难得，行政院院长、主任院长是国会助理出身，我本人的立法院长也是担任民意代表助理。2个院长都是助理出身，所以各位心中的酸甜苦辣，我们都曾经走过这条路。第三呢，我想，不管最近工作压力太大，第三，听我说完，大家有意见可以随时表达好吗？我来表达质疑，大家都正式来陈情请愿了。我想。在未来即将开的公听会上，助理工会有什么意见，都可以和盘托出，好，把心里话讲出来。我这边一定会特别重视提案委员的提案，也重视国会助理大家的权益，请大家放心，好不好？好，谢谢大家。撤回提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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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撤
来，我可以说了吗？可以换我说明了吗？好，哎，那个，没有，你们牌子举起来，我一一回复一下这些诉求好吗？你不是有好几个牌子吗？一个法治，来，哎，你们那个各位，等一下我来，各位那个媒体先进，你们往旁边好不好？我直接面对他们好吗？你们往旁边好，那我前面一点来，你们往旁边一点好吗？好，你们侧两边好吗？好，你们可以拍，那麦克风可以集中，那你们这样，因为我要正面面对他们的诉求好吗？啊，还好，那你们侧两，因为我问他们那些大的字板，我一个一个回复嘛，好不好？好，我们正面面对哈，好，这个我们有工会的理事长嘛，哈，有理事长，还有各位的这个工会干部，还有各位我们亲爱的这个助理朋友们哈，大家早哦，这个大家辛苦了哦，这个助理哈，尤其是立法院助理，我先讲我个人好了哦，我的助理呢就跟我的家人一样，事实上就像是我的兄弟姐妹一样，请尊重，请尊重，我们要理性讨论，不要
等一下会有你们说话的时间，我们大家轮流说哈。他们只是想闹场哦，不过我来讲好来。好，来，我的助理就像我的家人一样哈，所以呢，像我的兄弟姐妹一样。那我们立法委员在国会呢，事实上非常需要哈各位助理的协助，尤其很多的这个我们的助理呢都是专业哈，非常有法学素养也好哈，或者是在各方各面有经验来协助。今天呢，立法院这个助理费的讨论案引起这么大的这个回响呢，我想呢，从某个层面来讲是一个正面的事情。我们今天要讨论这个助理案，不是要让它变成党斗争，我们不是要让它变成政党斗争，我们要利用这个契机，真正的改善助理的权益，比如说。我们不是要让它变成是一个政党斗争，比如说因为我也不打算让它变成政党斗争。民进党在执政立法院多数的这8年，也完全没有去修任何助理的这个权益。那今天我在提案的过程中，我承认也许是不够周延哈。那我觉得这也不是政党之争，也许各个委员也没有仔细的这个询问助理的意见，但是呢，我们应该做的事情就是说，今天立法院的这个立法过程中，一个委员的提案只是一个提案草案，那各个委员也都是各个办公室的委员，你们也可以第一个方法回去办公室提出你们的法案，第二个方法。在这个讨论的过程中，请你们的委员提出修正动议。那在现在对话的这个过程中呢，在这个对话的过程中，我是很 open 的，愿意开大门走大路。我们待会就到那个红楼201我们会去公开讨论。对于这个助理的建议有什么有关他们权益的部分，我们都会公开讨论，而且我想我们都会纳入好，第二个，我想这些立委呢也都是曾经就是开过很多协调会，在这个开协调会的过程中，我想互相的吵或者这样。对立是没有办法解决问题，我们就是认真的来讨论案子，如何提出一个好的案子，把大家认为不周延的案子修正起来，那才会得到好的结果，好吗？所以我们正面的来看待。那至于这中间有任何的污蔑呢，我们也承受我们真正要帮助理做事情，真正要帮助理提出比较好的这种法案，那。如果大家对于有关立委自肥的这个部分的那个内容，我们可以修改这个没有问题对，助理的权益一定会获得充分保障，我在这里跟大家保证所以我们一定会把这个助理要的权益全部写进来，大家到时候来看好，那我们就欢迎就到红楼201来开会讨论谢谢各位，谢谢。还在开。谢谢。院长好，都没有这样真正的来修正，所以这是一个契机我们利用这个契机好好来做这个让这个助理的这个权益各方面制度法制化，我想我们把握这个契机，所以我们就理性来讨论好，我们欢迎我们韩院长院长好，院长好，谢谢好，陈怡贞委员各位助理工会的代表各位新闻界好朋友，这是我当院长以来第一次助理工会正式请愿，所以我一定要来跟大家打一个招呼。致意一下今天提案委员也在，那助理工会也在，大家可以多沟通。我想这是一个我要表达的。第二个就是也很难得，行政院院长、主任院长是国会助理出身，我本人的立法院长也是担任民意代表助理，2个院长都是助理出身，所以各位心中的酸甜苦辣，我们都曾经走过这条路。
第三呢，我想不管最近工作压力太大，第三，听我说完，大家有意见可以随时表达好吗？我来表达质疑，大家都正式来陈情请愿了。我想，在未来即将开的公听会上，助理工会有什么意见，都可以和盘托出，好，把心里话讲出来。我这边一定会特别重视提案委员的提案，也重视国会助理大家的权益，请大家放心，好不好？好，谢谢大家。好，因为我还要开会，来质疑一下。好，谢谢啊。谢谢院长哈。